直方图就是这个 histogram。那如果说你今天由大排到小，由大排到小，因为一般人我们只会注意最大的这个部分，其实这种图的呈现也叫柏拉图。前提是由大排到小哦，而且我去查过，是这一个人柏拉这一个人，不是柏拉图这个人哦，是柏拉这个人他定义的。最早是气象局问我。他说：“哎，我能不能用 Excel 画出柏拉图？”好，其实如果说你用之前的版本，你自己去画直方图，只有用那个就是增益集里面的统计工具箱才能画得出来。现在不用了，现在直接帮你画出来直方图。那我们来看怎么画。首先在这个地方，直接选到这个 G 这一整栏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？再插入里面的这个图标里面，例如说第一个长条图，点下去，它就直接帮你画完了，而且自动帮你去计算，例如说1到8.5有几个，然后8.5到16有几个，以此类推。这样可以知道我在说什么吗？以前我们真的可以画，可是一定要透过增益集底下。有一个统计工具箱，可以去算出来直方图，就是次数，就是1到8.5这里面这个数量，例如说这是不是出现了一次，然后7是不是又出现了一次？好，现在呢，直接马上就画出来了直方图。